所以说我就觉得，为什么玩相机的人都像买比较大方的。看你这是二手商啊，二手商的话，还是这人。小林拿太远了。这两块就可以吃。抱歉。对啊，我空了。我的手也好。很修的，很烫。好，再一次。你好强哦，你很强。好，我前头随便乱敲啦。好，主唱哦。记得。不是他唱吗？跟着唱，是他唱一起唱。我这里，我在哪里？刚才掉在地上。我可以很久不和你联络，任日子一天这么过，让自己忙碌可以当作借口，还是想念你的种种软弱。我可以学会对你很冷漠，为何学不会张开我手？面对你是对我最大的折磨，这些年始终没有对你说。爱你越久，我越被动，只因你的爱居无定所，是你让我的心慢慢退缩，退到你看不见的角落。爱你越久，我越被动，只因我的爱不再为你挥霍，是我让我的心失去自由，却再没有勇气放纵，没有勇气放纵。应该是这样唱吧？对，没错。刚刚的主唱好听好多，比我们刚刚唱的好听多了。我们下班去你家看到一把吉他。不会，我唱。为了录影练吉他。起来的美梦是这样吗？对。是你离去时卷起的泡沫，提着石头默默地走，公车从旁擦身而过，突如其来的念头，幻想化成流星的你我，明亮的夜，漆黑的宇宙，统统来自夜空。我会披星戴月的想你，我会奋不顾身的前进，远方烟火越来越唏嘘，你是前方身后的距离。我会披星戴月的想你，我会
近，远方烟火越来越唏嘘。你是前方身后的距离。是节奏太好，尾奏要弹完。站着站着站着。